Hello，我是黄子佼。对千娜的印象就是很瘦啊，很美啊，能唱歌，能写歌，演戏也很强，甚至还跨界得了金马奖。在演艺圈没有几个这样的例子。然后呢，2018年对她的敬佩是更上8层楼吧，因为我去看了《木兰少女》，唱跳演好几个小时，太厉害了。我就是个俗辣，从来不接舞台剧跟音乐剧。你表。还有呢，更令人期待的年底压轴巨片《查某囡仔》。当年在星光大道，很多人知道他唱台语的嘛，怎么到现在才出第一张专辑呢？很有问题啊，怎么回事？但是终于等到了。尤其讲到台语歌啊，一跟有关系很深了，因为呢，他在第一张专辑的时阵，干那一条台语歌，雄雄想起以来，这个歌词是我写的。这也是我人生第一首，并且是目前唯一一首卖掉的台语歌词。当年竟然没有拿出来打，真正看到鬼呢？是不是因为曲写的不够好？这首歌很棒，最近我要出唱片，我会让它重生，我要让它翻案。Anyway， 恭喜你出片了，在年底呢有好多厉害的歌手。最后呢，一定要祝福我专辑跟你的专辑都能够受到欢迎。受到注目，加油！阮的长头早，千做地头早。